好，我们要利用这个一个例子来说明这个营收管理的一个问题。那这个问题呢，叫这个价格的差异化。价格差异化。那基本上呢，这个是来自于这个这本书，哦 ，Phillips 这本书的这个内容。那价格差异化呢，也叫价格区别。那简单的概念就是说呢，你呢这个针对的不同的顾客，哦，然后呢，你呢给他收取呢不同的费用。那这个呢，在这个课本的这个就是 Phillips 这本书的第四章呢，有探讨非常多的方式。那我们接下来这个例子呢，在第五章。哦，不过在第四章里面呢，他讲说这个价格这个差异化的方式有很多种，其中一种方式呢叫团体定价法。哦，比如说呢，这个概念就是说呢，我们呢这个生活中常常出现嘛，对，比如你去看电影的时候，你看电影的时候呢，这个有所谓的学生票，哦，或是这个或是军警票，所以基本上呢，你的这个产品呢是一模一样的，但是呢，你的价格是不一样的价格，啊，比如说呢，学生的折扣，啊，或是这个年长的这个公民的这个折扣，再就是这个敬老票，或是 Ladies Night， 有一些这个，比如说那个这个夜店，他们说，哎，这个礼拜二晚上啊，穿着某一种服装的，或是女士来这边一律免费，就属于这一种这个定价的方式。好，那我们看一下呢，这个一个实际例子来解释这样的一个概念啊。那这个标题呢叫受限，你要最佳化一个东西，但是你这个目标函数呢是有限制的。我们看一下什么样的一个问题。那基本上呢，这个作者举的例子叫这个斯坦福的一个这个橄榄球场，我们看一下哦。那基本上呢，你如果用 Google 搜寻，哦，就是斯坦福，你打搜寻这个 Stanford Stadium， 那基本上呢就是橄榄球场，哦，长这样子啊，中间这个是这个运动员啊，这个在从事这个橄榄球的竞赛，然后旁边两边这边都是观众。那基本上呢，这个橄榄球是什么样的一个运动呢？是这样子哈。那基本上你如果一样搜寻这个 football game 哈，那基本上呢，就是说这个球员呢，两队的球员在这个要传递这个手上这个所谓的这个橄榄球。一开始的时候呢，他们基本上呢是站在这个某一个这个一开始当然是中间线啊，那后来你会进攻，然后就这个。两军对阵，然后把这个球传到后面，然后传给四分卫，然后四分卫开始跑，然后自己跑或者是传球给别人，然后你要这个进攻四次吞压这样子。那基本上呢，这在美国是一个非常热门的运动，哦，非常热门的运动，为之疯狂应该这样子讲。所以各位看到呢，在那个例子里面呢，它的位置呢是有限制的，哦，位置呢是有这个六万个位置，它是有限制的。所以我们的问题是什么呢？这个最佳化的问题是说，我们要这个目标化是一个最，这个目标是 f of x， 可能是最大或是最小。最大化，一般最大化呢是你的收入或是你的利润，最小化的通常是你的成本。那限制是什么呢？受限于什么？你的这个 GI 呢是这个代表说你好几个限制， G 呢是一个函数， X 的函数大或等于零。那你的决策变数在我们这个例子里面呢是说，你有这个球场，那你怎么把这个球场的位置分配给学生跟一般的这个观众，那这个称为在专门术语呢叫决策变数，其中 R 呢是属于一个这个 N 个变数的。那基本上呢，这个呢是有一个专门领域的，这个领域叫这个作为研究啊，专门解决这样的问题，所以基本上呢有利用到这样的工具。那它的概念上是这个样子，怎么去解这个题目呢？就是说第一个你要找所谓的可行解。可行解。什么叫可行解呢？就是满足所有的限制式。
要满足所有的限制式，限制式称为可行，因为这个限制式在我们这个例子里面呢是你的球场的位置，所以基本上呢你呢必须呢满足呢这个六万个位置最多，那这个是当时一般的形式这样子写啊。以下这个例子概念跟你说啊，如果不是大或等于怎么办，如果是小或等于，在我们后面这个例子是小或等于，对不对？所以你加一个负号变号之后它就变大或等于的。啊，如果有的限制呢是等于，那怎么办？等于的话相当于一个大于，对不对？然后再一个小于，然后你又可以把小于变成大于，大或等于，所以也就是说呢，这个大或等于呢可以来表示各种各式各样的限制。那你目标你分配的这个 X 在我们这个例子里面呢是球场的位置，你的目标是什么呢？你分配这个位置的目标，希望达到的目标函数是怎么样？找到这个可行解，一定要可行嘛，对不对？然后呢使得你的这个目标函数的值，这个目标函数在我们这个里面呢是最多，最多可能是我刚刚解释过的，最多可能是要最大化你的收入或利润，那最小化呢就是你的成本。那在我们这个例子里面呢是最大化你的收入，所以呢我们要考虑这样一个问题。好，所以呢这个我们需要做的事情呢是第一个，我们要去了解呢这个观众的需求曲线。那基本上呢这个属于经济学，我们在这个其他的模组呢会讲如何呢这个从你的资料来建立起这个数学的方程式。那我们假设呢在这个例子里面有这个所谓的价格反应曲线，那基本上呢在这个例子里面呢是一个非线性的，那其实它是一个，看这个图，它下面的图大概就跟你讲它是一个逐段线性的。那假设说呢你呢一般的这个观众就是社会人士，他的需求低随着你的价格而变化，是12万减掉 3000PG， 那这个符号的意思呢是说呢取正，也就是说呢如果呢你这个数字呢小于零，你的需求呢就是零，因为需求呢基本上呢不是负的。那如果呢你12万减掉 3000PG 大或等于零，那这个 D 呢就是本身，所以图呢就是右下角这张图片。所以横轴代表什么？横轴代表说你这个校方对这个票价的定价，纵轴呢就是你一般观众的需求。所以也就是说呢在这个例子里面呢，如果呢你的定价呢是零，你的需求会有12万。你的定价呢如果是40的时候呢，你的需求呢是零。也就是说在经济学里面的概念呢叫做 willingness to pay， 愿意付的价格，最大的愿意付的价格呢是40块美金。来看一场球赛。那当然了，这个呢是一个假设，这40块呢是一个假设，可能呢对不同的球队它会产生不同的这个需求曲线。那我们这假设在某一场特定的球赛它的需求曲线是40块美金。那因为什么会这种情况？因为它这个如果呢比如说这个三国的在湾区的死对头就是可能是伯克莱大学，那他呢可能这个两军对阵的时候呢这个观众愿意付多一点钱去看这样一个球赛，这样子的一个概念。好，所以呢这个是一个所谓的这个非线性的，因为到这个地方之后需求是零，但是它又是一个特殊的非线性叫逐段线性，就这一段是线性的，这段是线性的，然后这一个到了这边呢就是没有了，没有需求的，因为只愿意付40块。所以第一个。好，接下来呢我们这个看学生的需求曲线。学生同样要去做这个经济学的分析。
那这个学生呢，最高愿意付的价格呢是这个20000除上1250，所以等于16，好，等于16。那这个原因是因为各位这个注意到呢，前面这个一般的社会人士，好，愿意付的是价格是40，那学生只愿意付16，所以他的这个愿意付的最高的价格是不一样的。那当然基本上是反映了这个学生一般的这个是没有收入，或者收入比较少的情况底下，那他愿意付的在看球赛的这个价格上基本上就比较低。那这个市场区隔，假设呢，我们第一个做法，校方的第一个做法是说，哦，我们不要给他做区隔，我们呢收取呢一个单一的费用，那合计的总计的 aggregate，总计的合计的这个需求呢，就是把一般的观众加上学生的。说我们的目标是什么？我们目标呢，最大化我们的这个价格乘上你的什么？这一项呢是你的球场的卖出去的位置、销售量，所以最大化你的收入。它的限制是什么呢？限制就是你这个卖给一般的观众跟卖给学生的票价呢的票，对不起，的票，那基本上呢是这个小等于6万，啊，小等于6万，那 P 呢是大于等于零。那我们来跑这个 Excel，啊，跑这个 Excel。啊，基本上呢，为了这个方便参考，我把这个 Excel 的这个完整的限制式呢写在这个地方上面来。哦，所以第一个，你的决策变数，这个基本上呢是呢，一开始呢是当然你不知道它是最佳的是多少，对不对？所以你一开始可以随便取个，比如说二，是2块钱。好，一般的观众的需求，基本上呢就是这。个12万减掉3000乘上 B3，这个是 B3，然后 maximum 零，这个是一个 Excel 的指令，然后学生的需求也一样把它输入进来，啊，对到 B3，那目标函数呢，就是你的销售量乘上你的销售价格，总销售量，你的限制式呢是你的 B4 加 B5，也就是你卖出去的位置要小于等于6万。那基本上呢，这个地方呢，你必须使用2010这个 Excel 完整版的这个 Premiere Shower。你启动之后呢，就会出现一个所谓的这个规划球形，按规划球形。目标呢一样，最大化 B6，这个你的决策变数是 B3，限制是这一个。好，然后未设限的变数设为非负数，然后利用所谓的其中一个叫做非线性 GRG 的这个演算法去求。我们按求解，他跟你讲要这个找到解答，满足所有的限制式跟最佳化的条件，按确定。所以基本上呢，跟你讲说，你呢学校要定20块美金，你将会得到这个120万美金的收入，6万张票全部卖出去。所以呢，根据 Excel 的求解呢，我们得到呢这个最佳的价格呢是20块，那一般的观众呢卖出去6万张票，贡献呢是120万。但是问题来了，因为学生只愿意付16块，所以基本上学生呢是分到0张票。那从这个这直觉上就是不对，对不对？为什么呢？因为这是在学校的球场打球，那因为你定价定那么高，那学生不能参与，这是听起来就是很奇怪。那所以呢，我们有没有办法用这个市场的区隔的方式，用差异化的定价来达到学生呢也可以来进场看球赛的目标？好，所以呢，我们呢现在要使用不同的价格，好，所以基本上呢，一个是一般的观众，一个呢是学生，然后呢，观众加学生的票也一样不能超过6万张。所以呢，用 Excel 呢得到这个最佳解，学生呢票呢卖10.35，啊，一般的观众卖22.35。所以呢，我们看一下同一 Excel 的第二个表，在这个例子里面呢，我们呢有两个决策变数，然后呢得到不同的需求，
目标函数呢是什么？这个 Excel 指令叫 SumProduct。SumProduct 呢就是说呢，我们呢把 B3 跟 C3 乘上 B4 跟 C4 先相乘， B3 乘以 B4， C3 乘以 C4， 然后呢再相加。这个是 Excel 这个指令叫 SumProduct 意思。然后呢我们的限制是一样，我们呢不能卖超过6万个位置。然后去解，一样去解规划求解，好，跟刚刚的步骤一样，按求解之后呢，它就得到这个呢是它定出来的最佳的价格。那这个对学校的优点是什么呢？第一个，你卖学生的票呢是7059张，7000多张，好，然后卖给一般的观众呢变少了5万多，总共加起来呢是6万张。所以呢这个是对学生是优点，对不对？因为学生这个因为价格呢是比较低。那在这种情况里面呢，你怎么去这个采用这种市场区隔的方式？很简单，就可以用一个检查身份证啊，检查学生证啊，检查学生证。在学生进场的时候呢，检查学生的学生证。然后呢你的收入是变成1256，变成125万。那增加多少呢？比原来的单一价格的方式增加 4.7%。当然我没有讲原来的价格呢是这个对一般的观众的价格。如果单一价格的话是20块。20块。所以现在呢变成多少？变成 22.35, 多付2块多。那对，但是他愿意付40块，所以有一些人可因为这样子不来看。但是基本上呢他的观众够多，所以还是可以把所有票卖完。所以基本上呢对学校呢就得到一个双重的好处。那基本上呢就是第一个例子。利用动态定价或是收不同的价格来达到增加你的利润，市场区隔。